这是黑尼斯，然后接下来评测呢是这个 Kila Kila Plika Ala Model 哈，这个时尚甜心光之美少女变身所使用的这个甜品盒啊。虽然之前也说过啊，我对这种盒装的变身道具不算是特别感冒，但是因为确实还蛮喜欢这部作品的，并且的话这一部这个不光是主角团，就连追加也是用这个甜品盒变身的。也就是说，你要是不买这个的话，你就是这一座的任何变身都你都还原不了啊。所以说还是买下来了。可以看到啊，正面的话有各种类似于这种蛋糕的这种彩虹蛋糕的这种五颜六色的涂装，然后并且的话这中间有奶油的装饰，最中间的话有这种金色的涂装，还蛮漂亮的，有点像那种蛋糕外包装上的那种生产合格的那种贴纸啊，或者是那种品牌贴纸，还蛮有意思的，还蛮好看的。背后的话是这种粉色的橙银色，也是光美感觉玩具中最常使用的颜色了。这次也是有 AA 模式和 B 模式。AA 模式的话是这个变身模式，普通变身模式，然后 B 模式的话是那个游戏模式啊。虽然说这个游戏模式在这个今年的这个侦探已经被砍掉了，之后估计也会被砍，之后就一直估计就没什么游戏模式了。但确实这个比起游戏模式，还是更想多听点台词啊。先来看一下变身模式吧，声音有点小啊。那个镜子我就不对着那个了，不对着镜头了，到时候不小心拍到我了。啊，有这个。并且的话，我收的这个是没有那个搅拌棒的，感觉现在好像二手网站上的好多这种甜品盒都没有搅拌棒，果然的话是挺容易丢的吧。然后来看一下这个修克拉。然后变身之后的话，再按这两个键就没什么。没什么特别音效了，就是类似于这种效果音，然后再次转动的话就是必杀啊。我一直觉得这个时尚甜心组的这个，我与其说必杀，不如说这种小技能啊，就感觉没什么，怎么说呢？只能放一次啊。感觉就是这个甜心组的这个小必杀，感觉没什么。怎么说呢？就是感觉没什么压迫，没什么表现力啊，也不是说啊，这样的话，相当于放完一次必杀，它就直接默认，相当于你已经退出变身了，是吧？啊，这果然是早期的玩具啊，还是比较，其实也不算早了。这个我查了一下，这个时尚甜心的话是2017年啊，对应的这个特摄的话应该是这个毕乐岛和捷德啊，也不算特别早了。这个光美的玩具这个系统还是依旧是有一点那个，有一点点落后啊。来看一下松鼠那个反过来按一下，现在先按右边看看。好了，没变化。
然后感觉这个莫名的这个松鼠的这个变身音效的话，不是，就是怎么说呢？变身的那个唱名感觉和声音和剧中不太一样啊。感觉好像和剧中的这个声音的话有点差异啊，可能是当时这个配玩具的时候，这个配音的这个声优还没有那个完全还没有完全想好这个该用一个什么样的声音去来配这个角色。然后来看一下之前那个必杀武器的那个必杀武器的那个奶油枪里面所附属的这个糖果屋啊。这下你也是一流的这个甜点师了，西点师了，有什么特别印象吗？好歹是这个算是最终形态嘛的这个联动道具，能不能给一点特别的音效啊？并且顺便一提啊，那个奶油枪里面的这个水晶动物的话是没有办法和这个联动的，就是因为虽然底下形状是一样的，但是旁边有这个锁扣啊，所以说会这个有这个干涉，所以就插不进去。然后我手头上就只有这么几个这个 Animal Sweets 了，是吧？这个动物甜点了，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游戏模式吧。左边选择，右边确定啊。首先是 Happy Color Uranai 啊，这个快乐的这个颜色占卜。红色哈。然后下一个什么甜点制作还是什么东西？来看一下这个。用左键选材料，然后用右键决定。比如说我选个蓝色吧。哦，这个是有限制的，好吧？选红色呢？搞个红蓝，给我逼着走啊 ！Best match， 好吧？Are you ready？ 哦，混成了这个葡萄果汁啊！我个人觉得这个小游戏是最符合这一座的这个怎么说呢？这和这一座相关性最高的一个小游戏，而且也是玩法上面来说最好玩的。然后来看一下，然后一个演奏模式哈，依旧神秘的小曲。啊，依旧左边选择曲目，右边选确定。依旧小灵通，知道吗？依旧小灵通，那个叫什么电话音效，好吧？来吧。啊，好吧，他让我装动物这个动物甜点啊，装了会怎么样？
转快了它，好吧，就是它好像转快了，它歌曲也会加速，好吧，还有点意思。我们再玩一下这个做甜点吧，再玩一会儿。白色的。哦，就是相当于第二个可选的东西不多。白色和黄色会变成什么？柠檬果汁，好吧。这大概就是，等一下没关上，这就是这次这个甜点盒的全部玩法了。我个人觉得，怎么说呢？这个作为这个确实是光美的玩具的话，在这个去年的偶像和今年侦探组开始的话，玩法会变得更加怎么说呢？就是更加该说丰富嘛，就是说把玩体验上确实会更好一点啊。然后像这种稍微有点这种平成默契的这个光美的话，确实这些玩具还是有一点点，该说原始嘛，还是该说有一点点玩法有一点点单调。不过整体来说的话，这个因为它颜值还比较高嘛，再加上这个确实你这个一个能够变，相当于不光是主角团的6人，然后包括那个 Pickling 啊，最后快结局的时候变成这个形态也有收录啊，确实这个性价比还算比较高啊。所以说喜欢这部作品的这个粉丝也可以来考虑一下，以一个比较合适的价格来购入，好吧？这期名就到这里。